挑战双人互换武器，金箱子赚100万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赛前来一发。我卖点金枪啊！独眼妹控可以徒弟拿上直接种地。妹控这种武器直接无脑袋就好了，打不过直接种地，换好天赋直接开。利用卡出生点时间回馈一下粉丝，没抽到你可能下次就是你了。进来了直接把枪丢出来，一把独眼维克托还可以。来到这里先把小 boss 刷了。一个紫光就不看了，走到这里看见前面刚进去2个人 ，Marked a location， 打不到了直接追上。妈！来到主楼就听见里面有脚步，看到了在头顶，放倒一个，他队友在对面。6，一个6级包。改进妹控拿上，双金竟然不是我的，听到枪声直接过来抓，打死一个，里面还有人。里面还有人在打 boss。听脚步直接抓 ，boss 还被我们抢了。这个小老鼠还想跑路，直接追。脚步在里面停了。跳舞。再把这个 boss 分配一下。听到外面有脚步，还想等一下，结果徒弟直接上。牛逼！还在跑，来了！高！哎，不是，你不要大吼大叫的啊，徒弟。我咋知道这么多？可以，2把精致妹控。舔完包注意，现在黑门还是没有开的状态。突然，现在小秋来了一句黑门被偷了，可恶的老鼠人直接过去打压了。来到这里，里面还有脚步，金砖直接拿。来了，现在赶紧放加密枪，给我呀！听到脚步直接出去打。外面还有脚步。看这个还是日本小书生，跟着他跑了几圈还想跑路。小老鼠还在跑。打完小，打残了直接拳。能不能把金砖还给我呀，强哥？什么还想金砖？给你我吃什么？你上把枪我给金条，这把枪我给金砖是吧？啊！好，不给你金砖，还把我堵在里面，那我只好。走吧，同志。准备撤离了，又看见一队突击仔。认识德谦是谁吗？好，竟然不认识我。认识小秋是谁吗？小秋，我看一下哈。啊？我看你不会啊？我以为他是小秋粉丝，可结果给我乐到了。讲那个精致妹控你吗？那精致妹控。不要让德谦偷走去。我搜一下小秋。来了一句，我搜一下。千哥要不要编了呀？要不要编了？服了。我感觉挺不错。胡说八道的突击仔，支持全扣1。
视频就到此结束了。最后认识一下吧，我是泽谦，期待你的关注。